这家伙好像对我的脚很不满哦。我才刚上来，他就一直追着我捉。你们看，他要干啥他也不说。嘘，可以看得出来哈，他这个飞行能力并不好，尾巴没了。上次咱们不是把他送出去了几天吗？回家以后脚指甲少了一个，然后尾巴也彻底没了，也是看他着实可怜哦，所以后面又把他带回家了。这在外面飞行没尾巴可不行哦。现在等着他把尾巴长起来以后，咱们再给他放吧。我说他一直跟着我干嘛？原来是看到我手里有吃的。要吃你就说嘛，使劲捉我的脚干啥嘞？你说你要吃，我不可能不给你啊。你不说，我怎么知道你要吃嘞？啊！哎，你小子，这就是你没道理了哈！给，哎，原来他不是想吃东西，他是真的要咬我的脚啊！这家伙怪得很。过来，吃饭就好好吃饭，不要那么调皮。嘴这么尖，咬到人痛啊！给，不要浪费了。他不像大哥要藏食物，这家伙不藏，每次都是吃多少拿多少，始终还是想着我的脚。咱这魅力这么大吗？一个角度直接把你给吸引了，转着转着的，他都要过来看一看。挺胖的这小伙子，躺一个我看看。哟吼，这第一次让他躺手啊，他居然不反抗，就这样给躺下了。又开始了，又开始追我的脚了。让他在这洗澡，咱们再到鸟房里去看看白头翁啊。还没进来嘞，我就看到他在这旁边。你们看，这家伙也是飞行能力有问题。还记得他是谁不？上次撞墙的那个，朋友们，就是撞完墙以后差点小命不保的那只。本来之前都好好的，自从他出了意外以后啊，我发现他这个羽毛是一天比一天潦草哦，可能还是有一些心理上的创伤啊。飞行能力也不行，很多时候都是在地上跑的。张嘴，吃饭。哎，变斯文了，这家伙。给他吃这么大的，他不喜欢了，他要自己撕着一点一点的吃。很喜欢晒太阳，每次把它拿出来，它立马就变成这个样子了，就跟咱们晒棉被一样，这边晒一下，那边晒一下，而且这个毛还要炸开呀，得把自己晒透。潦草啊，尾巴是在笼子里碰断的，身上这些羽毛就是这个样子了。最近我看它有在换新的一批羽毛，这里面全是这个小羽管，新长出来的就稍微黑一点，以前肚皮下面这个白的太乱了，等新的长出来以后应该会给换掉吧。再不会飞呀，这头都要变白了，在我家都要待到成年了。我依稀看到它头上都有几根白毛了，这家伙该不会真的要赖上我了吧？去吧，你也洗个澡去。好了，洗完了，成了一只落汤鸡了，该把它放回笼子里去了。这刚洗了澡的，身上味道特别大哟，飞行能力又不好，别等会儿大哥闻着味儿就过来了。这家伙怎么跟旋风一样的？站人手上他是不允许人家手指动的。其他鸟都关好了，现在才敢去换大哥。我想我看到他了，在那儿。过来，哥，吃早餐了。Come on，大哥来了。放其他鸟都得趁大哥不在家的时候放，不然这个场面我是控制不了啊。看着六亲不认的嘴脸嘛，他可不会管那么多哟，想吃就会自己直接动手啊。要去藏东西了，每次我就特别喜欢看他这个小步伐。
我说过来看看它藏在哪儿去了，结果它还没藏嘞，一直含在嘴里。现在是越来越聪明了。自从前2天我翻了它藏东西的地方以后，这家伙就再也不当着我的面藏东西了。我已经不知道它现在把吃的藏哪儿去了。每次给它吃完，它就含一嘴，立马就跑了，偷感很重啊。想看看它具体怎么藏的吧？它就像现在这样，含在嘴里东跑西跑的，就是不会行动哦。上来。这跑起来这个步伐是真的搞笑。好了，让它自己玩着吧。大清早的，这树林里好多鸟叫啊，但是没有小黑的声音。我一路走，一路放着二黑的叫声，希望他听到了能回应我一声。一路放着二黑的声音走过来，终于听到他的回应了。这个猪居然飞这么远来了，如果不是找到他的话，他肯定找不到回家的路了。在这上面，全部都围死了，进不去。在这棵大树上面，狗东西不下来，不知道是不是被吓着了，不敢飞了。继续放二黑的声音吸引它吧，看它会不会来。这上面有只什么东西来着？把它吓到了，估计是。叫它都不敢回应了。鸭子，我好难呀！哎，好了跑了，快来，快点回来！妈，就在这里面，他不回应我了。小黑，快来，快来，过来，快来，过来，接你回家呀！在这和我杠上了，这狗东西！小黑，快来，接你回家了！快来，小黑，小黑，快来，接你回家！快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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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来！妈，飞这么远！小黑，快来，接你回家了！距离这么近，却又是这么远。唉，恨我不能飞呀！既然声音不管用，还是得请本尊了。真不想惊动二黑啊，毕竟人家现在在生蛋。但是不把他带出去，小黑不回来呀，很麻烦。来，二黑，过来，来！哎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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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呦呀呀呀呀呀，疼疼疼疼疼！哎呦，手都咬麻了。这是最后的办法了，看他回不回来。小黑，小黑，快来！这二黑不叫，小黑也不叫了，这怎么搞？两口子叫的好好的，飞过来一只喜鹊在这儿看热闹。快叫二黑，把小黑叫回来。这狗喜鹊老是来凑热闹，搞得小黑他们都不敢叫了。快叫呀，二黑，不然你老公没了呀！哎，听到了，听到小黑在叫了，一直在努力回应。哎，爸爸又回来了。这你妈叫了一早上，都中午了。这狗东西，还跑不跑啊？回家，回家给你吃的。看看这儿货，跑出去了1天1夜。哎呦，8点多就在那里发现他了，一直叫到了11点多，马上都中午了，硬是和我对峙了几个小时。再叫下去，估计别人都要把我当傻子了。
话不多说，直接翅膀先给它剪了。我代表月亮，怕你以后只能当个走地鸡。这边还有一根长一点的，一起给它剪了，剪狠一点。这下舒服了啊，翅膀没了，看你怎么飞。好了，赶紧吃东西。昨天下午2点多就跑了，现在已经中午了，这都跑了多久了呀？肯定饿坏了。果然还是二黑有用啊，吃了就回去喂它了。把门给它关起来了，让它安静待一会儿吧。又来喝水了，真的是又饿又渴呀。还出去吗？你以为外面好玩？看看二黑的蛋，小黑跑了，他自己偷偷在家生的。这家伙是真饿呀，一直在吃东西。他还没有进繁殖箱看，其实他都已经当爸爸了，他还不知道。这出去转了一趟，回来转大了呀，孩子都生了，就像一夜之间发生了好多事儿一样，变化太大了。还在这儿吃，你赶紧回去看看呀，你当爸爸了呀，兄弟。对，快进去看看，里面有你的宝宝呀。进去了，来看看小黑什么反应。哎，你怎么跑了呀？你不来看看你儿子吗？